原来星爷没有骗我们，儿歌三百首是真的能驱魔。当这些熟悉的 BGM 一响，反派都要被硬控十秒。小小的一片云呀，慢慢地走过来。第一首《踏浪》，一首歌听出人生走马灯的感觉。果然这辈子啊，最蠢的想法就是快点长大。第二首《虫儿飞》，明明是首情歌，却成了一代人的童年。黑黑的天空低垂，亮亮的繁星相随。虫儿飞，虫儿飞，你在思念谁？天上的星星流左手，左手代表着方向，它不会向困难低头。第三首《左手右手》，我们的童年女神美羊羊才不是一个绿茶。首《星空下的梦想》，动画大电影的生肖已经转了一轮，你是不是也变成了无聊的大人呢？看星光，看月亮，看看我的心，月亮代表我的心，梦想是甜蜜蜜。第五首《碧波摇篮曲》，初听还是小鲤鱼，再听已是牛马呀。轻轻地飘，哗哗哗，碧水轻轻地摇，海洋从这里跳出微笑的草。第六首《不怕》，以前希望快点播完的片头曲，现在却想多听几次。阳温暖，天天在下，努力代表汗水为家，每次行走遍海角天涯。我有勇气，我都不怕，问大寒冬炎夏，我很坚强，大步的跨，我停不住步伐。第七首《你从未离去》，只有被熊出没陪伴的童年才知道这歌的杀伤力有多大。我不再迷茫，思念是唯一的行囊，满天的星光，有一颗是你的愿望。前方的路不再孤单漫长，天空下你我不再守望，轻声歌唱在我身旁。第八首孙楠唱的《小哪吒》，当时随便一首动画片歌曲都是十亿歌手啊。说一段神话，话说那么一家，这家夫妻俩生了个乖娃娃。第九首《天上掉下个猪八戒》，剧情都忘得差不多了，但这歌却还记得。八戒八戒心肠不坏，八戒八戒傻得可爱，肥头大耳朵，吃亏是不摔跤学乖，弄着成球，八戒活得真自在。第十首童年，都说那段日子一无所有，那我们又在怀念什么呢？池塘边的榕树上，知了在声声叫的夏天，操场边秋千上，只有蝴蝶停在上面。十一，同桌的你，你和那个同桌的老同学还有联系吗？明天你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？明天你是否还惦记
曾经最爱哭的。十二，歌声与微笑 BGM 一响，真的是瞬间回到童年。十三，彩色翅膀，疯丫头主题曲是多少人的青春。糟糕糟糕 Oh my god， 魔法怎么失灵了。天空真的好大，蓝色梦想我的家，小小丫头烦恼不怕，彩色翅膀到处飞。十四，月亮船，你可能没看过快乐星球，但一定听过这句。再见了妈妈，亲爱我就有点好，别为我担心，我有快乐和智慧的家。还有天唱组合的《快乐小神仙》，如今画质越来越清晰，童年却越来越模糊。十六，阳光男孩，阳光女孩，童年听过的第一首说唱。十年过去了，你的生活到流行家水平的十分之一了吗？你的童年，我的童年，好像都一样。小小节目，大大书包，上呀上学堂。新的时代，新的主张，新新的模样。快乐学习的主题，每个个是。十七，乡间的小路，每次听这个歌都有满满的回忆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。乌龟的老牛是我同伴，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缤纷的云彩是晚霞的衣裳。十八，兰花草，从小听的洒水车神曲竟然是由胡适的诗歌改编而来的，我们都吃了什么细糠啊。我从山中来带着兰花草，种在校园中，希望花开早。一日开三回，看得花事过，兰花却依然苞也无一个。十九，鲁冰花，歌声出来的那一刻，感觉自己恢复了点人性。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地上的娃娃想妈妈。二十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年少不知词中意，如今已是曲中人呢。好了，我是老郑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